水上救生辣妈夺季军，要模拟八八水灾，你就是要冲破那个机油，没有，然后你要定住，要定住，比如说要破那个浪，你要定停在那里，然后就是模拟说你在机油救生的时候要去把那个拉上来。啊，三个小时吗？三个小时才看不太出来了。这个会乘风破浪救人的女子，竟然还是三个孩子的娘，真的是欧甘拉地导游没地看。高雄市消防局昨天在左营莲池潭举办开放水域救生能力竞赛，全市12个分队有60名消防队员参加，唯一参赛的女消防员且定分队37岁的苏静雅，与队友进行团体救生艇救生，另一队友进行单人徒手救生，他们将假人救上岸边指定地点，最终勇夺第3名。东新闻实在太强了，报道。